成都附近有很多拥有上百年历史的天主堂，舒家湾天主堂便是其中极具代表性的一座。这座天主堂坐落于金堂县舒家湾村的广宝的土地之上，其始建于1772年。然而不幸的是，在1902年那场轰轰烈烈的义和团运动中惨遭毁坏。如今我们看到的建筑乃是1902年重新修建的。天主堂可谓是一处典型的中西合璧式建筑，置身其中不仅能够欣赏到巧夺天工的精美中国石雕，还能领略到独具特色的西方元素。舒家湾天主堂坐落在一座小山的半山腰，离教堂不远就是滚滚的沱江，此处风景非常秀丽。这条小路通向天主堂的墓园，教堂前的视野良好，正对着一片山谷，圣徒的雕像静静地安放在这里。一座白色的教堂就耸立在那里，白色的墙与周围的景物形成了强烈的反差，让建筑异常的醒目。白色的建筑在边角配上了红色、绿色的边线，充满了美感。教堂虽然是西式风格，可是充满了中国元素。以母红人通家洽，恩君集会遍周流。荒山野岭之中突然出现了华丽的建筑，算是一个不小的奇迹。教堂门口有一口防火的大石缸，虽然建筑整体上看上去是西式风格，可各种细节上却充满了中国元素。屋檐的支撑和柱头都是川西民居风格，石头柱子上也凿满了细密的横纹。沿着墙从西向东走，好像穿过它的百年历史。斑驳的木门，风化的石墙，无不在述说着它的沧桑。东边的小门上有“曲阜”二字，意思是为理想前往。西面的小门上有“干城”两个字，意思是为捍卫者。教堂前的一块石碑上居然雕刻着二龙戏珠。门前的石栏杆上还有石狮子。顺着教堂的外墙向后走，发现这里的围墙居然全部都是石头的，就连脚下的地基也全部是石头建成的。此处教堂1901年被义和团烧毁，1902年重建，用了白银1万两，全部用的是清朝的赔款。教堂整个一圈都是石头砌成，可以说叹为观止。推开一扇虚掩的小门，进入其中，宛如进入另一个世界。小院宛如一个花园，清脆的鸟鸣声回荡在四周，非常的清幽宁静。两
两边的房屋和门窗都是中式的，院子非常安静，只有电视节目的声音阵阵传来。院子里种植很多种植物，几株铁树长得非常茂盛。步入这里的厢房，里面非常空旷，地上铺着非常厚实的木板。地上都是厚厚的木地板，非常厚。墙上是大块的条石。窗户上全是传统的木格，上面没有玻璃，也没有贴窗户纸。堂屋前有2张桌子、几把椅子，上面放着暖壶和杯子，看来这里时常有人会光顾。院子优美至极，仿如一个超凡脱俗的世外桃源，在此居住无疑会是一种极为美妙的体验。清晨能闻鸟鸣，夜晚可赏繁星，真是人间乐土。从天上鸟瞰这里，更能感受到它的独特而迷人的景致。进入教堂内部，里面高大宽敞，全部是中国传统的建筑风格。在徽州祠堂中，我们就能看到与这相似的建筑。教堂并不阴暗，两边是整排的巨大窗户。这些窗户全是石雕镂空的。教堂靠近大门的梁上有一口钟，这口钟应该是1772年始建时就存在。解放以后，这里一度曾经改为学校，1977年恢复了原貌，现在是四川省文物保护单位，归天主教会管理。头顶上这块匾写的是无上真主。教堂占地面积1600多平方米，是川西地区最早建立的教堂之一。光线透过彩色的玻璃，让这里显得非常神圣。地上巨大的石块经过上百年的踩踏，原本粗糙的纹理逐渐模糊，仿佛在默默承受着时光的重负。教堂的柱子非常巨大，一个人也抱不过来。过去，舒家湾村有不少教徒，但随着村子的搬迁，人越来越少了。由于地处偏远，交通不便，礼拜日也只有7、8名教徒前来。
教堂并不富裕，连有关宗教的书籍也没有几本。这位张姓信徒负责守护这间教堂，平时的打扫和看护都由他负责，这些都是义务的。教堂的建筑是对称的，西边的院子和东边一样，也有一个充满生气的花园。其实教堂的建筑远不仅如此，很多都已经被损毁了。据说以前有7道寨门，围墙也高达3米。这些蜂箱是张姓信徒养的，用来贴补他的生活支出。院子里绿意盎然，葱茏的草木散发出勃勃的生机。这里每一寸角落都弥漫着宁静与祥和的气息，仿佛有一种神奇的魔力，让人们心灵得到极大的抚慰与安宁。100年前的木额窗散发着暗淡的光泽，见证了时代的变迁，仿佛能将人们的思绪带回那个久远的年代。石头上刻满了细细的横纹，既美观也防滑。微风吹过，树叶沙沙作响，墙角的花朵争奇斗艳，芬芳四溢，为这宁静的氛围增添了几分活泼与浪漫。偶尔传来几声清脆的鸟鸣，更让人心旷神怡，陶醉在这如诗如画的美景之中。舒家湾天主堂静静地矗立，见证着岁月的变迁。当夕阳的余晖洒在它的身上，仿佛能看到历史的光影交错。而不远处，沱江奔腾流淌，江水滔滔，述说着无尽的故事。天主堂与沱江一动一静，构成了这片土地独特的风景。它们承载着过去，也展望着未来，让我们对生活充满了敬畏与期待，继续书写着属于这里的精彩篇章。